这次咱们讲点虫子的东西。游戏王里的虫子设定向来比较不走寻常路，要么是钻对面卡组里，要么是钻对面脑子里啊，还有钻我心里的。嘿嘿，塞拉，我的塞拉。所以这些咱们讲讲这个新卡组钻屁股的电子光虫。电子光虫是个很有趣的卡组，手背高的怪兽我们都称之为啊大屁股。所以电子光虫的展开就可以说是啊，围绕着先让自己的大屁股撅起来，再让对面的大屁股撅起来，把对面的屁股变成零之后再一下穿死这样的斩杀啊。所以这个故事就告诉我们，灵从来不是本身就有的，如果需要灵那就自己创造灵啊，别误会我说的是带土啊。原本这个系列在这个包里出了独角仙，那剩下的都是工业垃圾一般的存在，那怎么办呀？你总不能让这个卡组为自己发声把它发得出来吗？所以真要发声还得靠玩家来发掘，很多玩家架不住他造价只有半轮大包啊。我知道他不够强，可他实在是太便宜了，不够强那就通过调整构筑让它变强。而这卡组就好像黑兽里边的那个女王一样，这用的人多了那开发的人就多，而在开发之后大伙发现其实这玩意儿强度还算不错，我甚至有人拿这玩意儿月初上王。看着这些混坑，你再仔细想想你是靠什么赢的？这靠的是电子光虫吗？其实话是这么说，但是电子光虫的主轴啊强度还是有的，本家下级叠起来都能给上级的超量怪提供不同的效果，有站街三封的，有站破抽卡的，有全体连打的，有让对面变成骚灵的，甚至这素材拔出来那超量怪兽也依旧拥有这些效果，变成有额外效果的形状了，就算拔出来也已经回不去了，这也太强了吧。然后啊，这怪兽一往上进化这额外效果就没有了，这咋还越进化越菜了呢？所以你说这主轴强度不够了，那就只能靠这优质红坑来弥补了吗？也并不是这样，电子光虫甚至还有便宜到马都不认识的免费构筑，虽然强度有所下降，但是很适合啊啥卡都没有的新人体验游戏。至于你说体验之后想玩更强的卡组怎么办啊？那就要说说拼多多的福利了，毕竟现在卡组的造价是有目共睹的，你林科好不容易攒出来一套卡组了，嘿，我骑上自行车了，出来环境已经变成高达基站了，但是氪金又舍不得，新卡组又想玩，这怎么办啊？趁着618各大平台内卷，拼多多放出了大量游戏津贴，直接可以秒杀2023元的现金红包。本来我也是不信的，就随便试了试，结果不用拉人，直接打到我的账户，几秒钟就到账了，还能现金提现，这新包就用这笔钱买的，赚大发了，有羊毛一起薅，我把活动通道也拿出来了，点击视频下方链接或评论区置顶蓝色链接就能抢，链接再就是还有名额，抢到就是赚到，就两三秒点一点的事，抢完就下线了，快冲。不过说到昆虫族，我实卡就是玩虫或魔的，哇，萝莉裸族太戳我了，甚至因为是植物和昆虫它不是人类，它甚至还合了法，我看着三个女孩子叠在一起贴在一起，哇，看见虫出来我就虫出来了。但是相较之下，同为昆虫族的电子光虫就显得微芯片 LED 灯散热风扇总线电阻焊料，这叠起来是啥呀？卧槽，显卡、女人是什么东西能跟显卡比吗？谁要是送我个4090别说女人了，把我当成女人都行。昆虫是赛博昆虫， XP 是赛博 XP， XP 的进化是人类进化的证明啊。不过说到进化，其实昆虫族一直以来的风格呢就是进化，下级超量怪兽都可以通过把两个素材进化成更高级的本家，但是你到底是怎么做到啊，从屎壳郎进化到扑棱蛾子再进化到独角仙的呀？不过仔细想想啊，斗罗大陆书名都能改成同人作品蹭热度，本作都能进化成同人了，那这屎壳郎进化成大扑棱蛾子似乎也是啊情理之中啊。总而言之，这个卡组确实称不上强，但它实在是哇太便宜了，顺道了可以尝尝鲜，新手又想攒钻又想玩新卡组了，也可以尝试组一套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到这就结束了，喜欢还请啊务必3连关注一下，你的支持就是我最大的鼓励，我是青狗，我们下期再见。